台上一分钟，台下十年功。万千星辉颁奖典礼2023，嘉许艺员过往一年的努力。鲜花和掌声都很重要，但你的一票真的不可以少的。有你们背后的支持，是我最大的鼓舞。一年你能够带这么多欢乐给大家，是我的荣幸。有你的注视，我就不会放弃。奋斗的路上，有你背后的支持，是我最大的鼓舞。万千星辉颁奖典礼2023，1月14日星期日晚上9点，新时代电视一台。